人生百态皆有不同，酸甜苦辣一展分享。一个人能有时共生，一天却蕴藏万象。我是张瑶，让我带你去敲开别人的心门，看一个人的一天。我是6岁学的钢琴，一直都没有停过。然后2005年的时候来北京上音乐学院钢琴专业，2009年毕业之后就在这儿一直工作到现在，没有停过，钢琴从来都没有离开过我的生活。每天工作差不多有10到12个小时，早上弹钢琴伴奏，然后中午也是，晚上的大多数时间都是自己的小课、家教课。每天面对钢琴，总有逆反的时候，比如说下班我就特别不想听到音乐，一定要安静，比如鸟叫声、风声，所有自然界的声音我都觉得特别的好，只要不是钢琴的声音就好，就是听得太多了。谢谢老师。走，吃饭去。走。看一下，看看，哦，买了一堆的证照。二生是什么？来，师傅的，一个茄子，一个姓师傅的，看烧鸡肉饭。好嘞，开票。烤鸡肉加一个。好嘞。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安静，而且我性格可能没有那么的开朗，还是更多内向，很多的时候在学校是不说话的。你也看到我刚才，弹钢伴的时候，很多的时候不需要你说话，你的手是你的语言，和舞者去交流。我就是每次上课之前还得过来拿谱子，没有谱子好像，我的包里边好像在大海里面捞针的感觉。放到我的柜子里面都是吃的。音乐和舞蹈是非常非常紧密的联系在一起的，我的任务就是给舞者量身打造一个他适合他的音乐，他的每一个动作、他的气口、他的呼吸，我都要去设计。如果有一个环节我没有，我和他不是很合拍的话，我们俩都会很别扭，这个作品可能就毁掉了。所以我觉得我每分每秒的责任感特别重。我们现在去拍天鹅湖，但是因为这个涉及到版权问题，所以可能拍不了啊，没关系。同事管。太忙了，那个比较时间比较赶。现在就去吗？嗯，我们现在就走吧。走。那接下来我能拍吗？接下来可以拍。经典的艺术，很多都是传播的是一种严谨的思考态度，所以我教给我学生也很多都是从钢琴里面找到一个非常严谨的对生活的态度，而且一种思维能力。你马上身体就要转了。
我上课的时候，我觉得我一直是在传播，啊，而且我觉得青年人就是也有这个义务去传播一种能量。能给你带来一些精神上的满足，比如说犯人吧，因为我们有的同学学那个理论的时候，他会进到一些监狱里面给犯人听一些歌曲或者是音乐，然后他从这些音乐里面会去找自己的共鸣。时候，你的那种感动是难以用语言去表达的。那你觉得艺术世界和这个现实的社会，你觉得有什么关系和矛盾吗？有啊，艺术来源于生活而高于生活嘛。那从听觉上，我们现在都听流行歌曲，都在听交响乐也好，然后钢琴曲也好，什么都好。我们为了什么？其实很多人也是为了从中找到自己的那，就是拨开自己心里面最脆弱的那一根弦，通过这根弦来慰藉自己，这个是也很重要的，这个是精神世界上你必须要有的，不然会让你觉得很空虚。比如说你一定要找一个爱人，为什么？是你的心理的生理的，还有很多生活上的需要。我觉得艺术也是你精神上的需要，这个很重要。我们又要走了。又要走了。对，去五道口上下道口。一直想让我去南方，虽然我是北方人，我坚持留在北京是因为我上大学的时候感觉到了，北京其实很包容，包容很多很多的文化在里面，剧团这种团体他们都会首要选北京来演出，然后这种演出市场我也是非常看好，我也做过一段时间的演出，在其他地方做钢琴演奏的表演。你妈来跟你说了吗？说了。今天有人来。你好。哎，你呢？哎，你好。你好。哎，你好。玩儿。那啥吧，别换鞋，套鞋套吧。啊，换鞋套。哎呀，你这个做的太丑了，你不觉得吗？这坐姿。我说你那个坐姿是那个要坐到琴的什么位置，你还记得吗？对啊，没有那个好姿势我们怎么弹出来好听的钢琴啊，是吧？我要听从前。过年，今年会把父母接到这边来，我们出去玩，因为
父母岁数越来越大了，希望他们也能跟我一块儿出来走走。我特别希望能把我在北京感受到的这个文化都让他们也感受，不管接不接受得了。我觉得我妈妈还可以，进步特别大啊，非常好。那什么颜色呀，告诉我这个曲子你看到了什么什么样的画面？反正是阴森森的颜色，阴森森的颜色。我们原来学过的是二三落下。我如果我有女儿的话，以后我会让她学钢琴，或者是学音乐，或者学这些那如果有男孩的话呢？男孩也一样学。这个怎么着？放吧。今天的任务就是先开宣传照，然后晚上还要去录一首新歌。必须要点名一下，就是我们基本上是从中午才开始，我们早上起来不会工作。那你们组合是怎么成立的？怎么在2007年的一个夏天，月黑风高，把镜头应该冲出来。对，那是一个2007年的夏天。我命中注定要认识苏西和伊文，反正我是这样的。也得不查不查不查，正正你伊文你说呢？我就在20多年前，我上辈子就注定就是一直到一直到兄弟就在这里，不管什么时候回来，哥几个等你。